腐干29.8块买2斤，发3斤，合到60块钱3斤，很划算，比在超市里买那些散装的要合适。超市里散装的大部分都是机器一次成型的，这是传统工艺做的。来，好了，我现在离它很近了。这是厦门哪一个地方？听着这潺潺的流水声，我特意给这几个字啊拍了短视频，看到没有？写这个字的人叫做季半无，逃亡25日登此第一高山。就这一句话引来了无数人的猜测，他为什么逃亡？他究竟是谁？这个名字一定是一个化名，季半无，季半无，你把它翻译过来是身无牵挂、身无羁绊的意思，所以他这个名字一定是一个化名。那他来到泰山，他逃亡了20多天，然后留下这句话，特别的潇洒，有种什么感觉？你逮不住我，你找不到我，是不是这感觉？就大摇大摆来到泰山，写下逃亡25日登此第一高山，这背后让我们看到的是一个人的豪情，可是也给我们留下了谜啊，这个人到底是谁呀？他为什么逃亡？山上这会儿有风啊，山上的风挺大。我现在是在中天门往上这个位置，不是一回事儿哈。是的，圆。我到下面这个河道子来了，这边的题课特别集中。哇，这就是云步桥，看，这石头不错吧？想象一下夏天的雨后，这个地方的风景得有多美。讲一下5号，您稍微等哈，不着急。来。好，对，这就是云步桥，没错。啊，这儿很安全，谢谢大家的关心，谢谢阿紫姐姐。如果是夏天下过场雨，这个水会很美，这里的瀑布就壮观多了。这就是泰山上的云步桥。那么在云步桥的旁边，它出现的题课是很多的。比如说我们看到的至此始齐，水流云在，气象炎炎，包括云泉飞瀑。那值得一讲的哈，这2个字大家看到是谁了吗？韩云。韩云是民国4公子之一的袁克文，也就是袁世凯的儿子。那所以呢，他在泰山上写了韩云2字，其实写的是自己的名字。下面是鲁邦所瞻，出自于《诗经》。谢谢永明科技苏军哥哥。稍等。那么当时呢，袁克文来泰山的时候，他把自己的名字留在泰山上。他在2处有题字，一处在斗母宫，我带着大家看过，他写的流水音就在三泉叠瀑那儿。那么另一处呢，就在这里，他喜欢水，他在有瀑布的地方留下了自己的字，尤其是把自己的名字韩云留在这泰山上，与泰山永在。那么下面就是鲁邦所瞻。刚才我们说过了，《诗经》当中，在中国历史上最早赞颂泰山的诗就出自于《诗经》，泰山炎炎，鲁邦所瞻。这边呢，我们看到的这些字，一起来看，转一下镜头。我今天嗓子是不大好，不能喝。泰山上每次下了雨，大家都会问说，为什么你们不用那个融雪剂呀？为什么不用那个东西？因为最终这些水都是要流下来的，最终还有一些呢，它是要渗入地下成为泉水，
所以不可以去加那些东西，就由着它自己化掉。现在泰山上的人不少。这是哪里？这里是泰山的云步桥啊。凡是爬过泰山的朋友应该对这儿比较了解吧，应该都走过这儿，只是你们没有像我一样来到了桥下。如果是一场大雨的话，来这个桥下啊，瀑布好漂亮的。韩云这个就是当时写的，现在你们看到的这些题字落款是什么年代就是什么年代，这并不是泰山景区自己刻的。泰山最早的刻石是秦始皇留下的，那么再到汉武帝留下的无字碑，唐玄宗李隆基留下的题刻，一直到现在我们看到的宋元明清各个朝代，它都是什么朝代题写就把它题在这儿。哈哈，谢谢苏哥，谢谢您的大力支持。走，咱们回到主盘道上继续爬山去。碧霞祠的大殿没有开。咱们直播间如果有南方的朋友的话哈，大家会感觉到了南方的山和北方的山区别特别大。我是昨天上山的，我昨天上山的时候，我跟一个阿姨一起，我们俩就在那儿聊，就是她说，哎呦，她是画马湾的，她说，哎呦，你看山底下这些树不好看。我说是啊，我说泰山上种松柏，我说这些树呢观赏价值不高，观赏价值真的很低，松柏。可是呢，你不种它不活呀，你种其他的树，观赏价值高的那些树它很难存活。泰山呢，在建国之后，我们的植被覆盖率只有2%，这么大的一座山就光秃秃的一座山。1000多年前郁郁葱葱，杜甫说岱宗夫如何，齐鲁青未了。到了60年代光末绕来泰山的时候，说什么？说水云青未了，我看赤无毛。你们泰山是一片不毛之地，光秃秃的。所以我们泰山的林业工人一代又一代的林业工人开始人工造林。我们看到的这些树全是人工种的，现在的植被覆盖率达到了97%，建国时候的2%到现在是97%。所以我们看到的这些树，无论是松柏还是槐树，到了5月开花的时候，哎呀，槐花特别的香，这里有万亩槐花林之称。那么在山顶上的海棠花会盛开，这背后都是林业工人洒下的心血和汗水。你好，娟儿姐。常年的战乱、水土流失、缺乏保护等等原因。对，来一起来看哈，这个地方，这段题刻应该是经常出现在我的讲解当中的。你好。腿疼吗？不疼，我走得慢。对，去年是半价。那我们现在看到的这段话，等我喘口气儿哈，嘿嘿嘿，喘口气儿哈。我呢给大家讲过，说我们在攀登泰山的时候一定要注意看这些题刻。从山脚下往上走，登高必自，告诉我们登高必自卑，行远必自耳。过了孔子登临处，我们知道孔子当年来过泰山，后面就会出现我亦登临，孔子来过，我也来过，写出每个人的心声。这座大山欢迎每一个人的到来。看到风景美，古人写下至此始齐，刚刚登山的地方写下初步登高。来到这里出现了云步桥，风景美了，那么就会出现什么？就会出现至此又起。那么再往上走，我们看到泉水是林雨苍生，我们看到泉水是林雨苍生。谢谢您。我看看，不好意思，我在讲解的时候你在旁边跟我这样同步，我就没法讲，不好意思哈。来，我们说到哪儿了？看到泉水的时候林雨苍生，那么当我们觉得累了不想走了，就能够
有这段话，这段话是我们一定要读，一定要去记的。愿同胞努力前进，上达疾风，独立南天门。高瞻远瞩，捧日晴云，可以张志气，拓胸襟。油然生爱群整世之心，感思山之永固，于国家之柱石，曰严曰峻。看到这儿什么感觉？你怎么可能不继续往上走呢？所以泰山上的众多题课当中，最能鼓励人、最能够激励我们的，我认为就是这段话。所以我平时在讲解的时候，哪怕不来这儿，我也经常提到它。那现在它就在我们眼前了，能看得清楚是吗？能看得清楚哈。谢谢大家点关注，谢谢你们。哎，我在课堂上无数次为学生们讲过这段话，真的。你看1929年的时候，袁家璞他当时担任过财政方面的一个头，在那个政府里面担任了财政的，应该是云南省财政厅的那个头。那么他呢，当时来泰山写这一行字，其实写出了我们每个登山人的感受吧，无论是古还是今，或者说是近代。那么在登泰山的时候，当你站在泰山之巅去看会当凌绝顶，一览众山小，你的那种骄傲感和成就感是油然而生的。我们走在这条盘路上，我们往下看看，后面的路我们走过了，但是前方的台阶还很高，我们会迟疑，我们要继续往上走吗？就像人生之路，我们有的时候会沮丧，我在干什么？我还有必要继续做下去吗？但是当你受到激励，受到鼓舞，你就会觉得我要加油，我要继续前进。所以这段话对于很多登山人来说都有一种警醒作用，那就是加油吧，前进吧，站上南天门，高瞻远瞩，捧日晴云，张志气，拓胸襟，最高峰在等着你，等你去征服。我不是历史老师，我是一个教旅游管理专业的一个老师。但是我这个老师也不是一个正式老师，我只是这几年一直都在农大的旅游管理专业教专业课。我是国家文旅部师资库的一名讲师，平时主要是在全国各地从事导游培训工作。现在呢，从去年的5月份开始，成为了一名户外主播，希望能够把自己了解的山东的这些景区相关的知识讲给大家。感恩大家来听。如果您是第一次来，您可以给我点一个关注。播山真的很辛苦，比播平路辛苦多了。我从正月初1到现在连续奋战，一天都没有休息，一直在泰山上。所以说您的关注对我来说是很大的鼓励。如果您进来还没有来得及点，那么您就给我点一个，谢谢您。点关注是免费的，如果您愿意的话，也可以加我一个粉丝团，成为我粉丝团的成员。碧霞祠大殿开的时候，我会发短视频的。来，先上来吧，先上来这一点儿，然后再讲。这个地方要录屏的朋友可以录一下，等于是您足不出户来泰山游览了，是不是？可以了吗，朋友们？这个地方就是云步桥，在云步桥的旁边有一则广告，有一个广告，泰山沿途它的前山有1800多处刻石，唯一的一则广告在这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注意过？
我把镜头可以挪过来，欢迎新来直播间的朋友们，我是泰山娟姐，是中国首批国家金牌导游。如果您愿意跟着我一起来领略祖国的大好山河，感恩您的关注。那我现在是在泰山的云步桥为大家带来直播，因为这几天啊山上下了雪，春天到了，冰雪消融，万物复苏。昨天是24节气当中的惊蛰，这意味着一年当中最好的时节春天来了。春天来，流水潺潺，即将再过一段时间，泰山的树就会绿起来。而此刻我们看到这流水潺潺，是不是带给我们一份极美的心境？那从这儿往上走，就能够看到秦始皇来泰山的时候留下的五大扶松。那么转过来，我们可以看到泰山上唯一的一处广告，是在1937年的时候刻下的，就在这儿。谢谢苏军哥要发520的大红包，谢谢谢谢。那大家看到了吗？中国旅行社导游名山大川，1937年写的。为什么中国旅行社可以在这个地方写下这么重要的这样的广告呢？其实啊咱们中国的旅行社在很多年前不是以盈利为目的的，而是什么呢？而是承接外事接待的。最早的时候建国之后，咱们国家旅行社有几家呀？3家，叫国中青、国旅、中旅和青旅，一个属于外办，一属于侨办，一属于团中央，主要是承担外事接待。但是在1937年的时候，咱们国家就已经有了一个旅行社，叫中国旅行社，它是上海的一个银行家叫陈光甫他办的。提到陈光甫咱们现在银行都在沿用的1元起存，就1块钱你就能来我这里存钱，就是从他那个时候开始的，包括零存整取都是这位银行家的创举。那他呢创建了中国旅行社，创建中国旅行社之后，在1937年泰山上的山洪爆发，把这个石桥原本是木头的这个桥给冲垮了。那中旅呢就出资把这个桥进行了重修。你好美女，进行了重修，重修之后就留下了他们的广告，中国旅行社导游名山大川。栖霞祠的大殿还没有开，谢谢大家给我点关注，谢谢你们。刚才小女孩长得很漂亮，是的，1970。然后那个玫瑰水拍1发2的，过了38节结束。哇，在这个地方，为什么在这个地方不愿走？因为泰山其实是缺水的一座山，尤其是到了冬天。到了冬天，泰山上就很缺水。夏天的雨后，我们总会想到李建武先生写的《雨中登泰山》。是啊，在雨里登泰山，别有一番意境，既无大雨淋漓之苦，又可以欣赏到雨中情趣。那当来到这瀑布的时候，因为雨水的冲刷，使得这里更有灵性。山怎么可能没有水呢？山没有水，就像是人没有了眼睛，似乎少了些灵气的。所以水的出现是给山带来了韵味。因此杨新先生怎么来形容泰山？高而可登，雄而可亲，松石为骨，清泉为心。这是哪路的风景？这是中天文以上的风景啊！那你看我的，这个咖啡干了吗？要把这一段爬上去，然后这样行不行？我爬这一段，咱们直播间的5000多位朋友，我走这一段路，我大概，然后我就闭上嘴巴走，你们一直帮我点赞好不好？我看看我走上这段路去，现在我们的赞是24万，看看我走上去，我们的赞能不能到50万行吗？每人20下就解决了，好不好？好吗，朋友们？好，那我就上了啊。
辛苦你们了，谢谢。哎，谢谢大家帮我点赞。你们点完赞之后，你们看看点赞容易取关，取关了的重新再点个关注。其实刚才这段路就30多级台阶吧，应该这段路也没有那么陡，还好吧，还可以。这就是刚刚我们看过的云桥飞瀑，而下面这个亭子呢，就是观瀑亭。有瀑布的地方一定会有亭子，有美景的地方一定会有楼阁。以前咱们讲过一段话，谁说的？滕子京说的。滕子京当年他呢建造了岳阳楼之后，他请范仲淹帮他写文章。他说：窃以为天下郡国，非有山水环洱者不为险；有山水环洱而无楼观登览者不为胜；有楼观登览而无文字称记者不为雄；文字非出自于雄才巨倾者不称著。其实就是在说，有了好的风景，你要有楼观登览。那么在这山里呢，有了好的风景，那么你要修建让大家欣赏的这样的地方。所以亭子是一处休息的地方。我为什么上来之后让大家看？因为站在这个角度看，可以把云步桥，谢谢一江水姐姐，把云步桥、瀑布、桥、亭子相结合起来，作为一个完整的场景一起来看。看到没有？这个亭子就是一处观瀑亭。点了400个赞，您辛苦了，谢谢，辛苦大家了。充电宝的活动可能是结束了，你们看看吧，应该是结束了。然后充电宝的活动结束了，不要下单充电宝了，等有活动的时候再买吧，好吗？然后那个5号链接59的玫瑰水的活动是过了38节也要结束了，拍1发2，大家呢可以抓住这个小尾巴。走，继续往上走。谢谢你们点赞点到50万。我们看这里哈，这儿出现了4个字：排闼送亲。这4个字是什么意思呢？我想想它的出处，王安石写的诗：一田护水将绿绕，两山排闼送亲来。所以在泰山上写字，要么你有闲，要么你有钱，但是归根结底你得有那么点文化素养。你看咱们在山顶上，古人写下弥高2字，难住了多少人，难住了多少现代人。因为现代人读论语读的少啊，夫子仰之弥高，钻之弥坚，瞻之在前，呼焉在后。那么在读到这儿的时候，排什么送亲，我见过无数人看了这个地方之后排什么送亲走了。我们不太喜欢养成一个习惯，就是我们看到什么，哎，这个地方不知道，但是我们不去查，行，不知道就不知道吧，他跟我过日子没关系，我不知道这个字儿不影响我吃饭，更不影响我赚钱。但是换个角度说，如果我们是带着孩子呢，我们把它搞清楚了，是不是能够更好的把这些知识传递给我们的孩子？排闼送亲，一个闼字。谢谢点关注的朋友们。月半云儿，你到橱窗里去看看行吗？豆腐干拍2发3，那个赠的那一包是随机的，如果你不想要随机的赠送的话，你就那个啥，你就备注一下你要什么口味的。我喜欢吃原味的哈，原味的超好吃。看毛爷爷的字在这儿呢，沁园春雪。冰匣子的大店没有开，
碧霞祠的大殿没有开，开的时候我会发短视频告诉大家，所以大家只要给我点关注就可以了。点了关注之后您能刷到的。这是哪里？这里是泰山啊。哎呀，不行，我喘口气了。多少人啊？5000多。哇。走吧。50多万。哎，别回去，来抖音搜索泰山娟姐，现在关注就行。你可以一路听着下呀，对吧？啊，搜索泰山娟姐。继续爬。到武松亭了。置身霄汉在山顶上，置身霄汉在唐磨崖那个地方，不在这儿。谢谢天涯游子。不一定。不做老板太亏了，为什么呀？谢谢苏军哥哥一直在发红包。飞来石不是在杭州吗？飞来峰，杭州灵隐的飞来峰，这里呢是飞来石。飞来石这个地方必须要讲一个故事，这个故事是丑化宋真宗的。直播间里边如果有姓赵的，千万别说那是我祖宗，你别骂他，不是一回事儿哈。就是不要误会，我发现现在做直播哈，你不一定什么时候就得罪了谁。我有一次呢就讲到了我们的东北客人到那个南方去旅游，因为他们第一站先去上海的世博会，第二站呢来山东。然后第一站到上海世博会，先去走了上海呀、杭州呀、苏州呀。咱们直播间的南方朋友，你们自己说，你们的菜量是不是很精致，比较小？但它不太适合我们山东啊、东北啊，我们这边游客的这个口感，对吗？所以说东北的朋友第二站来我们山东，哎呀，一个阿姨就说太好了，哎呀妈呀，终于吃上山东大馒头了。你说这么讲，他有错吗？那没错呀。他是在黑，他是地域黑吗？他不是啊。哎呀，东北客人说我丑化了东北客人，我的个娘哎！然后接下来要讲的是宋真宗的故事。上次讲的时候讲到宋真宗签下丧权辱国的条约，澶渊之盟，有一姓赵的先生不同意了，说那是他老祖宗。那要这么说的话，啥都没法讲。那骂秦桧的，那姓秦的指定是不愿意，是吧？哦，手腕子酸了。话说当年宋真宗来泰山举行封禅大典，然后在他下山的途中啊，他看到这个地方啊，风景特别美，尤其是可以在月下品泉，泉水流淌，泉声月色，汇成了一幅美丽的风景。那他呢就让人在这个地方啊扎下了玉杖，所以原本这儿是有一片大石坪的，叫做玉杖坪。当年宋真宗就在这个位置扎下玉杖，欣赏月色泉声。结果呢，只听到山上呼隆隆一声巨响，掉下来一块大石头，把宋真宗吓得大惊失色。我不敢说屁滚尿流这4个字也差不多了。结果呢，这块石头滚到这里之后停下了。那宋真宗又来了精神，立刻忘了自己刚才狼狈的样子，站起来说：“呵呵，这块石头是来接驾的。”知道皇帝在此，特来接驾，所以这块石头叫飞来石，又叫做接驾石。护驾，是烧饼渣你好。旁边咱们看到的这牌坊就是五大福松了。五大福松在哪儿？在上面，走，爬上去看吧，爬上去瞧瞧去。宋真宗的功绩不够封禅，宋真宗的封禅被看作是中国封禅史上的一场闹剧。
一个国家如此重要的事情，国之大祭祭祀与戎，国之大事祭祀与戎，这么重要的祭祀活动被他拉低了档次。明清时期的皇帝便不再封禅了，他也就为封禅画上了句号。预防和扑救森林火灾是每一个公民必须的。发现火警后，我上来了。泰山防火指挥部起风了。或泰山管委消防队，据火警人应及时赶到现场扑救。好了。电话536911823823。对，所以飞来石又叫做接驾石。泰山护林防火通告。泰山是世界文化与自然遗产、世界地质公园、国家5A级旅游景区。为搞好泰山，哈哈，谢谢苏军哥哥，不用谢。红布呢，它的意义是不一样的。我们很多当地人都希望能够得到一块碧霞瓷的红布，因为它就是我那天在直播间里说的嘛。比如说谁家生了孩子出院的时候可以盖一块，那买了新车要拴的那个红布，如果是碧霞瓷拿来的红布，那真是极好的。包括家里有很多的事情需要用到红布的时候，那这块红布它是很吉祥的一个寓意。千里送鹅毛，礼轻情意重，你喜欢就好。来，我们一起来看哈，这就是五大扶松。讲泰山怎么可能不讲帝王的故事？泰山一直以来被看作是帝王之山，文化名山，炎黄儿女心目中的国山，被称作中华民族的精神家园。它见证了中华民族的历史，它呢也承载了无数百姓对国泰民安这种向往。那么现在如你所愿，这盛世国泰民安。所以我们现在看到这松树的时候，就会讲到秦皇汉武唐宗宋祖他们来泰山的故事。秦始皇公元前的221年统一六国，公元前的219年封禅泰山。我跟大家讲真心话，我上学的时候绝对不是一个历史学得好的学生，我超级讨厌历史，也不喜欢地理。但是我没有想过，我长大之后，我的工作是跟历史和地理结合在一起的。我是工作了之后，我才知道秦始皇哪一年统一六国的。我上初中的时候，我背了3年的题，我记不住它是哪一年。但是现在这些可能都已经深深的烙印在我的骨子里，流淌在我的血液里。那他统一六国之后来泰山封禅，留下了著名的碑刻，也就是李斯小传。李斯小传碑144个字，他的儿子再来的时候写了78个字，这样的话呢，原文200多个字，但是现在就剩下9个半字了。这9个半字是咱们泰山的镇山之宝，是真正的国宝，国家1级文物，在岱庙里面。那秦始皇来泰山还发生了一个真实的故事，这个故事是被史记记录的。他说他在下山途中天降暴雨，于是躲在一棵松树下面避雨。为了感谢这棵树救驾有功，他给树封了一个官职，叫做武大夫。武大夫是秦朝的第9级军功。那秦始皇感谢他，给他封了这么一个职务。松树去哪儿了呢？松树早已死掉了。到了清雍正年间的时候，人们为了纪念这件事情，在这里补了5棵。怎么最早的1棵被封了官职的武大夫松被封了5棵呢？原因就出在了武大夫上面。武大夫，明朝有诗云：不羡五株峰，认为这个地方是5棵松树，所以种了5棵。现在呢3棵没有了，据说是山洪爆发冲走了，现在就保留下来了这2棵。我们这样这个角度来看一下，好嘞，走，看过武大夫松，咱们继续往上走。这个地方经过的是东岳庙，东岳庙供奉的是东岳大帝泰山神。明天早上如果不播岱庙的话，就会去播鸿门，看看播哪里吧。
上的温度不知道。你好飞哥，是风扇，那个扇呢是禅，是禅修的禅字，它是一个多音字，在这儿读作风扇。风为祭天，扇为祭地。谢谢阿达西，也谢谢咱们榜上的大哥们，谢谢你们。谢谢苏哥一直在忙着发红包给大家。目前泰山上保留下来的许愿树不多了，这儿有一棵。我现在不是下山，我现在在上山，我现在到了望仁松了，大家看一下，对，前面一片红彤彤，这是许愿树。山顶上的雪没有化。直播间的朋友们，请大家帮忙关注一下榜一好不好？苏军先生帮忙关注一下。为什么呢？因为在直播间里面有很多朋友进来之后是观望的，不太喜欢送礼物。我感恩您的到来，您给我涨了人气。但是呢，榜上的几位大哥呢，他们给我送出了礼物，让我有了收入。那我呢，感谢他们的方式就是号召大家给他们点一个关注，好吗？谢谢你们。对，这是望仁松，这不是迎客松。泰山上是望仁松，当然它是有故事的。看到望仁松，咱们就会一提故事，大家就会知道，肯定是一女的等一男的。在这个世界上有过男的等女的传说吗？相传这户人家女人出门洗衣服掉到河里淹死了，她的丈夫每天在河边等啊等，最后变成一块石头。听说过吗？没有吧？通常都是这男的出门了，是吧？一直没有回来，这女的等啊等啊，最后她的身影化成了石头，化成了树，化成了，然后就叫做望仁松。我在泰山上讲过望夫石，在那泰山之巅有一位美丽的姑娘，她梳着高高的发髻，她美丽的脸庞带着淡淡的忧伤，她在等着她的情郎，想要为她亲手披上她手里的那件衣裳。你看，都是男的等女的，没有女的等男的，所以望仁松的故事也是以女的等男的，最后变松树了。起风了，来看望夫松。走吧，眼前一片红彤彤，借着这红彤彤的许愿树，祝愿咱们直播间的每一位朋友2021牛年大吉，心愿达成，祝愿大家的日子红红火火，蒸蒸日上，祝愿直播间的年轻人学业有成，祝愿直播间的中年人身体健康，事业一帆风顺，祝愿直播间的老年朋友身体健康，笑口常开，万事如意。看着这一片红色，这是属于中国的红色，这是属于咱们中国人最爱的那一抹红色。这红色给我们带来的是吉祥，是如意，是好运。感谢您来到泰山娟姐的直播间，谢谢大家一如既往的支持，谢谢你们，请大家接受我站在许愿树下最真诚的祝福。好，我们继续往上走，带着大家去看朝阳洞。早上好，早上好，欢迎新来的朋友。前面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马上就要出现孔庆荣的字。孔庆荣是谁啊？孔子的第73代嫡长孙。
也是天下第一家的主人。他呢是当时的衍圣公孔宪培和公主的儿子。出现了，来在这儿介绍一下豆腐干。花灌茶还有吗？哎呀，我看到了大家强烈的购买欲，是吧？我先介绍一下花灌茶给大家哈。有小黄车，孔德成去了台湾。我喘口气儿，喘口气儿，喘口气儿哈。好，边走台阶啊，边爬山是一件蛮辛苦的事情。刚才呢，大家让我讲一下花灌茶，我讲一下花灌茶的活动是19.9块一盒，拍3盒发4盒，等于是60块买4盒，一盒是30克，30克有多少朵呢？大点的话是50-60朵，小点就是70-80朵，每天2-3朵就可以了。花冠是什么？是花中之冠，这是我们平阴县玫瑰镇的王牌产品。那我们这个花灌茶，它是凌晨4-5点钟采摘的，它跟平时咱们大家买到的花骨朵，也就是花蕾是完全不一样的，价值不同，营养成分不同。它的玫瑰精油含量极高，在它马上绽放的时候把它摘下来，如果它开了露出花蕊了，它就不值钱了，因为意味着香味全部都散开了，精油没有了。所以我们卖的这款花冠非常适合春天喝，对肝好，尤其是可以疏肝理气，对人的心情好。那你喜欢的话呢，可以经常喝，对您的皮肤也好。好，这是花冠。花冠的活动呢，大概会过了3花节就会结束。直播间的男士花60块买4盒，送几百朵玫瑰给自己的太太，让她每天早上倒上一杯热水，放上2到3朵，看玫瑰花在水中盛开，送给太太一份雀跃的心情，她保证不会对你生气。花冠茶，花冠茶真的很好。我小的时候就是早上一到5月份花开就要起来掐花，这个季节最适合喝花冠。群峰拱带被这个树给挡住了。我去拉面哥那儿去干什么？出水芙蓉玫瑰水能买呀？对，平阴的中国的玫瑰之乡。后面藏了4个字，叫群峰拱带。写这个字的人就是孔子的73代孙，叫孔庆荣。孔庆荣，荣是一个金字旁，一个容嬷嬷的容字。其实来泰山捐钱的孔家人，谁捐的最多啊？那个人应该是孔德成的父亲孔令仪，孔子的76代，到现在斗母宫都有他立下的碑，因为当年孔令仪曾经多次来泰山求子。我要买灯给我，看这什么？孔令仪是孔子的76代孙，76代嫡长孙。他呢娶了第一位妻子孙氏夫人，没生孩子去世了。第二位呢是陶氏夫人，陶氏夫人生的儿子很小就夭折了，纳妾封氏无所出，那没办法，把陶氏夫人带来的陪嫁丫头王宝翠收房。王宝翠呢先生了2女儿，老大孔德启，老二孔德茂。所以孔令仪的生子之路走得特别的艰难，于是他就来到泰山求子，现在呢也保留下来了他当年的进香碑。那么这个是往上数几代，他的祖宗也就是孔子的，我想想，73代76，他的父亲，你好，75是他的父亲，74是他爷爷，这是他太爷爷哈，他老爷爷来泰山的时候写的群峰拱带4个大字。来，我们这有个小网红，来互动一下。天天看你直播。徐小鹏，谢谢。济南的，我们从济南过来的。谢谢。别耽误人家直播。哎，我脸这么大是吗？他是看这个风景。哦，就是录像。谢谢你。马姐，我想照张照片行吗？好嘞。我要和耽误你一下。这我们的网红姐姐。来。不好意思啊，我合个影哈，大家稍等一下。但是感觉不出来是泰山哦。那真是娟姐。嗯。我看你直播。我再给小声音，两大啊！好，谢谢。往上走吧。谢谢你们，对我在往上走。
几个小时啊？不知道。就刚才遇到了几位特别热情的朋友，他们体力好，你看接着就跑远了。要想学习好。好的，宁静，谢谢你下单玫瑰鲜花叶，谢谢大家对我的信任。走了。竟然说娟姐小网红，我从来不觉得我是个网红。哦，你好，我的粉丝里边还有小孩，真开心。我刚刚我一直以为我的粉丝应该都是。来，我们合个影。稍一等哈，大家。其实我是看你的直播才来的。谢谢你，谢谢。我刚刚在上下的时候我说你应该今天会直播，我一直在找你。是的，风华，是的。我要撵上你了。这是在说我年轻。我行吧，我今天早上这个脸纯素颜，脸上一点点粉底都没用，所以我都不好意思合影。然后一看人家开了美颜还能接受，不开美颜不行。张教授是大网红，哎呀，张教授现在越教越胖。我出来了。走，你好，嗨。玫瑰茶怎么买最合适？拍3盒发4盒最合适。谢谢七宝，那个谁顾姐，就是苏州的顾凤娟老师，她给我寄来了好多玄参。讲话多了耗气。谢谢静观其变。对，在我的后台找我带货的太多了，但是我坚持卖玫瑰制品。为什么？因为我们老家的玫瑰花产品真的很好，而且我们老家的玫瑰花产品根本没有卖出属于它的那种价格，它是质量很好，但是它的价格超低，它没有卖出一个很高的价格，因为它的宣传真的不是很到位。大家好多人都不知道，中国的玫瑰之乡平阴玫瑰，世界上只有2种玫瑰以地名来命名，一个是大马士革玫瑰，一个就是我们平阴玫瑰。我们平阴玫瑰的精油含量非常的丰富，而且呢，它是咱们中国的所有的玫瑰当中，只有这个平阴玫瑰是药用加食用的。平时大家去药店买到的都是花骨朵，就是花蕾，它的营养价值远远不如花冠。我们现在是花骨朵的价格，买的是花冠的质量，所以花冠现在是拍3发4，我向大家强烈推荐。对，大马士革是国外的品种。这会儿放你还来得及。这个车都来，那个都车上去了。都上去了，对，都了。继续加油。碧霞祠的大殿什么时候开？快了，我跟大家说一下，又到台阶了。碧霞祠的大殿去年是4月18开的，你们有印象吗？是不是4月18号开的？去年我印象里是。那今年的话应该也快了吧？奔着他来的，也不是奔着他来，我就看了直播，听了以后，然后就是想来看看。加油！我给我自己加把油，盘上去。你们点赞哈，我往上去哈，谢谢聊醉坊。我们的玫瑰花冠茶绝对不会用硫磺熏。你像在以前的时候吧，用的是烤炉呢是高温烘制，高温烘制呢它褪色怎么办呢？就用硫磺来熏，所以呢那个花的颜色特别的鲜艳，熏出来之后特别鲜艳。后来呢工艺改了，现在都是低温或者冻干工艺，那么就能够起到很好的护色作用，在这种情况下不需要用硫磺，所以大家放心好了，100%不用硫磺熏。如果再用硫磺的话，那就是搬石头砸自己的脚，因为现在的工艺不需要用硫磺来熏了，大家放心。而且呢玫瑰花是不打农药的，你们放心好了，所以茶不用洗，直接喝就可以。
因为我老家就是玫瑰镇，所以我对这个东西就特别了解。如果我只是一个单纯的带货，可能你们问的这些问题我都答不上来。但是正是因为我是在这个地方土生土长的，所以你们问的这些问题我心里都特别有数。我跟大家说这个保质期哈，玫瑰花国家要求得有保质期，但实际上这个东西没有保质期，你只要不让它受潮，你每次用完之后把袋子口封好，可以喝很久。它遇热遇潮见光都会变白，变白之后不影响它的质量，还可以继续喝，它就是不好看了。你好，充电宝的活动结束了，所以有活动的时候就赶紧买。充电宝的活动结束了。可以拍个照吗？哦，好，稍等哈，不用谢。我有你的是你粉丝，谢谢。我是泰安的，我抖音上有你的那个关注你的。好，谢谢。谢谢你。走，先爬上，退出关注了，没事儿，重新关，重新来。啊。这是鲁邦路啊，这不在他后边呢。跟你打个招呼。你好 ，Hello。Bingo。前面就到了朝阳洞。河北的可能不发货。3号5号链接。啊，您稍等。谢谢古独无我。上哪一直上哪啊？有哪个啊？不也好？你买啥？买啥？没有泡面。后面如果顺利的话，会在小黄车里面上10杆档。任姐。你好。啊。对，河北的暂时不能发货。河北不发是吧？河北不，河北北京内蒙，这个云南，然后邮政不保证。那这就是朝阳洞了。不好意思哈，河北的暂时不发货。这就到了朝阳洞了，大家都在问的朝阳洞。泰山的前山有朝阳洞。我介绍一下朝阳洞哈。家是什么地方的呀？啊？家是什么地方？我家是什么地方的？啊？你好，你也好。来给大家介绍一下，这就是朝阳洞。前2天呢有一个短视频我也看到了，就拍到了这个地方。前山有朝阳洞，后山有黄花洞。后山的黄花洞的附近呢有元君庙。那么这个朝阳洞它就是泰山奶奶。谢谢，我不要苹果。谢谢您，我不吃，谢谢了哈。前山的这个朝阳洞呢，就是碧霞元君，也就是我们常说的泰山老奶奶修真的地方。那么，哎呀，这个我想想，怎么说才能不被警告？他得道成那个仙。这4个字是禁忌词吗？之后，那他又到了黄花洞继续去修，这就是这2个洞之间的关联。所以前山有朝阳洞，后山有黄花洞，都跟泰山奶奶有关。他在这里得道之后，那他的地盘也就是他的道场就设在了泰山，也就是山顶上的碧霞祠。所以在泰山上，我们无论看到的这些天然的山洞，还是说一些古建筑，那都是跟泰山奶奶相关的，从而表现出泰山的宗教是以道家泰山老母，也就是泰山奶奶这位北方女神信仰为主。这个泰山女神信仰传承了1000多年，从宋代到现在，明清的时候是达到顶峰、达到极致的。明代的皇帝来泰山就是为了祭拜泰山老奶奶。那乾隆皇帝当年来的时候，就是因为这个山洞写了一首好长的诗，把它镌刻在了那高高的悬崖之上。然后我现在呢带着大家上去看一下。
进去看看。如果进去的话，你一会有空时候就打这个电话，我电话，我有的是，给你联系联系。哦，行，好嘞。都是客人。如果进去的话，它里边都是神像，然后我的镜头拍到神像的话，我是要被关小黑屋的，大家明白了吗？明白了吗？如果进去的话，它里边都是神像，就是拍短视频没关系，但是直播的话进去拍这些神像，我就关小黑屋了，我就没有办法继续直播下去了。所以有些东西能讲，有些东西能拍，不是所有的都能拍的，请大家理解一下哈。游客可以进，你们自己可以进，进去之后就是神像，谢谢您。这个大爷真是在这儿待了多少年了，年纪大了，耳朵聋了，原来的时候还年轻一点还好，常年在这个山洞里坐着，这头发越来越白了。突然就想到了，人家的姑娘有花戴，就那个白毛女。爷爷人很好，老远了就给苹果吃。有时候到碧霞祠，师傅们也是，就给吃的。拍了玫瑰花，谢谢大家的支持。你们买到的产品出现任何的问题，都可以在后台给我留言或者联系客服，我们的售后很好，都会给大家妥善的解决。你看哈，花冠茶，然后出现的差评，我讲真心话哈，看到这些差评很无语。第一个差评就是见到热水它就变白了，说明是染色的。玫瑰花的特点就是遇热变白，这是正常的，这是这个玫瑰花最大特点。然后就给了一个差评，还有一个就是打开一闻太香了。大家打开玫瑰花之后，千万不要把那个鼻子直接凑上去闻，因为你这一大包玫瑰花真的这个香味太浓了。大家在买花冠之前没有喝过香味这么浓的花，因为咱们以前喝的是花骨朵，大家以前接触到的玫瑰花茶都是花骨朵，它没有那么香。是什么使它香啊？是什么？是玫瑰精油让它香。就它马上要盛开的时候，它精油含量最丰富，把它掐下来了，所以叫花中之冠。还有的就是因为物流的问题给差评的，等等等等，联系客服，不要那么着急给差评，谢谢你们。好了，前方出现的就是18盘了。行，今天山上的雾散了。高铁在泰安下车，南天门和碧霞祠不太远。先放热水后放花，一定要先倒热水后放2到3朵花，能冲泡1天，白了也是正常喝的。玫瑰花要不白那真是邪了门了。今天冷不冷？我站的这个位置有点冷了。我现在来哪儿了？我给你们看一下。我上次播到这儿就没信号了。来，18盘的全景，能看到吧？小黄车里面有玫瑰花，拍3盒发4盒。我用手指一下哈，南天门在这里。来，现在我倒过来，大家可以看到，大家可以看到18盘的全貌吗？能看到远处的南天门吗？能吗？能吗，亲爱的朋友们？能看到是吧？对不对？欢迎新来的朋友哈，我马上就好像还差100多个关注，就能到96了。如果您是刚来的话，您可以点这儿给我一个关注，谢谢您的关注。我是泰山娟姐，以直播泰山为主，但是呢也经常会去其他的地方。满了100万粉丝之后，然后我们就可以讲更多的地方。现在泰山呢是我主讲的一个地方，谢谢大家的关注。你看我一喊都点关注，所以要提醒提醒是很重要的谢谢了哈。关注走一波，谢谢你们。远处我们看到的那组红色的建筑就是南天门，
在泰山山顶上，咱们不止一次的讲述它。700多年前，泰山脚下待命的道士张之纯到处募集资金，修建了这座红色的建筑。今天不是蓝天，所以看它看的不是很明显。可是对于每一个登山的人来说，来到这里马上就要踏上18盘，我们眼前看到的这组红色的建筑在向我们招手，它在告诉我们加把劲儿，努力就可以到达那9天云霄，到达那南天门，走进那天上的街市，登上那玉皇顶，去体会地道无边，天作界，山登绝顶我为峰。所以这组建筑它在泰山是标志性的建筑，对于每一个登山的人来说，它就是我们登山的目标和希望。对，它就在这个山堰里。好了，我们继续往这边走。哎，这个手指头难看，你就忍了吧。我得指明白，我这手指头不伸出来。手指头很难看吗？哦，是相机的问题。我的手是钢琴家的手。刚才说我手指头难看那一位哈，我手指头是钢琴家的手，只是说你那个眼睛可能有点问题，没看清楚。来，我让你看得清楚一点，看到没有？妥妥的弹钢琴的手。但是呢，是因为这个镜头的原因，所以看上去呢，它好像粗了一些。事实上，纤细嫩白，我为我的手沉醉。天哪，怎么会有这么美的手？哎，真是没办法。哎，不只是才华和美貌并存，居然还长了这么是吧？钢琴家的手，跟谁说理去啊？你说，哎，集中流玉秀于一身啊！行了，不闹了哈。谢谢你们的包容这么一个神经质的女人。我昨天在家里喝花灌茶，然后我说喝点花灌茶吧，我婆说怎么了？我最近黑粉多，心情不好，喝点花灌茶立刻疏肝理气。地下自然没有开，短粗不细长。谢谢随风哥哈，谢谢随风哥一直在帮忙操心，谢谢你们。对，把那些黑粉拉黑。好了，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地方就是泰山上的万丈碑。我们在山顶上讲唐门崖讲过，那个高度是13.3米，13.3米的高度。但是这片悬崖它的高度呢，这面摩崖题刻它的高度达到了25米，25米的高度。上面刻了乾隆皇帝写的一首诗，你们能看清这上面写的是什么吗？回銮抱深奥，西光美独瘦，所以朝阳明，名山帅常有。四处辟云关，坦区得树木，结构既优偏，潇洒开窗有。历险新就疑，稍息附近走，寂静勿为学，无穷借诸手。乾隆皇帝的诗没高度，没意境，没有什么什么文化意境可言，背是靠着死记硬背才背下来的，无他孰能生巧耳。所以我把它背下来了，我把它翻译过来什么意思啊？把它翻译过来是这么翻译的。哎呀，我亲娘哎！这个地方是一片平地，平地上有个洞，这个洞叫长阳洞。长阳洞不光泰山有，很多地方都有这个洞啊。由此可见，名山当中大多数都有个长阳洞。来到这个地方，前头都是18盘了，继续往上走还有挺多路，但是人呀，活到老学到老，你得努力，你得稍微休息一下不要紧，但是你不能放弃，来出发。这就是乾隆皇帝写的这首诗，翻译过来大概就是这个意思。真的，我没和你们闹，翻译过来就这个意思，全是废话。全是废话。他的这个诗写到最后，什么寂静勿为学，无穷借诸手包括稍息附近走这都是为了押韵，找出来的字。哎，旁边你们看到没有？哎，别嗨。旁边你们看到那个地方没有？那是谁的字？那是张宗昌的。
在这上面刻字，要把石匠用绳子吊下去的，要把他们吊在这悬崖上，每天辛苦的劳作才能刻出这样的字。张宗昌也跟了一个风，在那个地方提了自己的字，但是现在都磨平了，没有字了。张宗昌是吧？写诗写得好。天上忽然一火炼啊，这是韩复榘的。张宗昌写的是什么？张宗昌写的是大风起兮云飞扬，大炮开西轰他娘。乾隆皇帝没有写果然，那是康熙年间一位文人写的。来看这儿，骂人的就拉黑。我们看一下俊极于天，发育万物，有注意过这几个字吗？有注意过这几个字吗？俊极于天，发育万物，出处在中庸。这8个字是一个孙子表达对爷爷的情感的8个字。这8个字是中国历史上一个著名的孙子，然后他呢在书里面用这一句话写出了对他的这位伟大的爷爷的敬仰之情。这孙子是谁呢？这孙子叫孔吉。这爷爷是谁呢？这爷爷是孔丘。所以中国历史上的6大圣人，至圣孔子，亚圣孟子，父圣颜回，庶圣子思。子思就是孔子唯一的孙子。那子思呢就是孔吉。孔吉在中庸当中写，大哉孔圣之道，俊极于天，发育万物。那么我们再看8个字，不正是在突出了泰山的主题吗？东方8地通天，俊极于天，此乃天地交泰之所，历代帝王来到这里祭天，跟上天对话，祈求国泰民安。而地处东方，太阳从这里升起，看到太阳冉冉升起的时候，带给我们生命的希望和力量，那么使得远古人类繁衍生息，因为阳光带来光和热，不正是发育万物之伟大吗？所以俊极于天，发育万物这8个字，既是孔吉赞扬孔子，也是在突出了泰山的主题。这边是爷爷写的。你好，欢迎来泰山，合影，您稍等哈。好。好，来，大家稍等一下，合个影哈。好，谢谢您。谢谢您。谢谢哈。买爽肤水送玫瑰叶吗？是这样的，漫步春天，玫瑰叶就是一款玫瑰爽肤水，所以它是拍一个玫瑰水就送一个玫瑰水，拍1发2。我把它点出来，因为大家别误会哈。有一次有个人给我留言说玫瑰水不好用，我说哦，我说你是不是用起来它不光滑？他说对，我说因为它的成分就是玫瑰鲜花提取物，你看看说明书没有第2种东西了，所有化学符号没有，所有化学制剂没有，所以喷上不是滑溜溜的，但是它让皮肤白的效果很好，大家可以坚持使用。59块拍1瓶发2瓶，活动截止到38节，38节过后结束。抄袭大网红，你别了。